金色的玫瑰，知道吗？简简单单，大哥，你想听什么告诉雪儿啊，别客气啊，自己家人。嗯，咱们今天还是老样子，9:30之前下播好不好？因为今天两播了嘛，这两天可能都能给你们两播，所以大家不要着急，每天可能都会两播。9:30下，但是今天9:30下你们知道我要干嘛去不？9:30下我要跟我妈我爸去吃烤肉去，9:30才去吃烤肉，因为照顾完我姥爷，我估计他们怎么也得9:00吧，我老舅今天能回来，然后我下播9:30，9:30我妈我爸等我一起吃个饭，就出去吃烤肉。下半场，对，今天这个算是下半场，上半场今天白天已经播过了，这样的话有点弹性，播的也挺好玩的。无命号在哪里？无命，你记一下诗涵的 YY 号不就得了吗？谁被封了，让他们扣一下字儿。咱们家这些黄马，不要凑热闹，那么乱扣。你管理去记他们 YY 号，你不要让他们私密你了也行。嗯，等我下播，咱们去911解封啊。不配说爱我，看看这个，不配说爱我，我懒巴头的夜啊，行吧。我懒巴头的夜，关注拉不了，弹窗这些都拉不了，因为991已经强制把我的关注拉到他们那儿了。所以一个小时以后我才能把我自己的人给拉回来，现在拉不回来，只能这么挺着了啊。太霸道了。欢迎谨慎，谢谢蓝色天空。
谢谢简单大哥，谢谢小快乐。哎，谢谢简单大哥啊。哎呀，我去个播要被官方气死了。等一下啊，感谢我简单大哥。你想听什么歌？大圣哥什么时候来的？啊，昨天吧，好像是。谢谢简单大哥，谢谢快乐，谢谢大家 ，Thank you。说脏话了，操！我那脾气已经要压不住了，我操，受不了了，快点控制一下我。我不跟他们说，我去找幺幺说去，幺幺能管他们，不跟他们说。你们想听什么歌？我凭什么进咱家人言呢？我操！难道九九幺死气沉沉的要黄了就好了吗？他们就满意了吗？妈的，让我去九九幺接档，不就是为了我能带动气氛吗？咱家人愿意跟公屏说话吗？他们一个个都他妈像死人似的，九九幺黄个屁了，他妈倒闭算了，操！那他妈叫我过去干嘛呀？还不让咱家人说话，跟傻逼一样！我操，一群人拿鸡毛当令箭。这小孩儿吧，我操，没断奶吧都，不会玩歪歪吧？我看，谢谢逗号。等一下啊，你也去说说，没事，凡哥，我跟他们那个头头发微信了，不跟这些人说了，没事，不用说了，他那边会处理的，明天该怎么说还怎么说，明天唱一二一九去，唱完一二一九唱丫头。就说、啊、要不然就别让我去接了，正好我还不想接了，我就唱那些歌。你们想听什么歌啊？怎么唱歌吧？等一下啊，梦中新娘，一会儿就来。唱这个吧，恋曲1996。不行，咱家人只有我能怼，别人不能欺负他，只有我才能欺负。唱一首《恋曲1990》送给大家。乌溜溜的黑眼珠和你的笑脸。怎么也能忘记你容颜的转
么也能忘记你离去的转变。孤单来临身后，寂寥的心情，小朋友永远无怨你是我的双眼。有时浓烈，有时薄，多情虽然历历在心头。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守，寂寞的路上有你相随，醒来还有梦。别让我一个人醉，别让我一个人走。然后上一首歌是《恋曲1990》，等一下啊，不要着急。对，这就要被禁言的，找80418去解一下，解完你们就回来就行了。他现在就在呢，啊啊！你们要实在不想动弹的话，咱们就不解了，等我直播或者明天我提前去991，我给你们解都一样，怎么都行，你们自己看。没事，明天还是这么刷，没毛病。你们相信我，明天该怎么刷还怎么刷，把今天禁言先解了吧，明天再刷，只要别刷素质就行。你们不要违规，别人的规矩咱们不能破坏。但是刷屏的话，这有啥不能刷？又不是一个人刷了10000条，那都是一个人一个人刷，家里人多怪我喽。给你们唱点抒情的歌曲吧。欢迎凡哥，欢迎大家，唱一首《女人的选择》吧。好，想你的时候问月亮，想你的时候问月亮啊，没事，我告诉他们后台姐了，你们等会儿再试试啊。想你的时候问月亮，我不会唱这首歌，慢点唱。好的，那我先喝点水。老大不会，对那首歌我不会。刚才的歌名说一下，《恋曲1990》。弹窗拉不了哎，只有1分钟以后才能拉，再等会儿啊。是，没事儿，咱们今天也不着急，这件事咱们就过去吧。啊，老大会给你们处理的，你们放心吧，不会让你们在这上面被欺负的。刷屏没有关系，大家该怎么玩怎么玩，这些都是小事，其实。很正常啊，被禁言了，你们就当被我禁了，被又被我怼了一次。反正你们的心态已经很强大了，经常被我怼，经常被我禁，
习惯了，无所谓了，又被削一次又能怎么的？能怎么的？逗号，你丫的，你要是再给我乱带节奏的话，我告诉你，你就真离死不远了。你昨天给七幺哥整生气了，今天你来惹我是不是？我开始要杀你了啊！你再给我带节奏，别看你给我刷了30个蓝色妖姬也不行。想问天问大地是啥歌来的？想问天问大地，耶耶耶耶耶，齐秦唱的，耶耶耶耶。啊对，我给你们唱首《女人的选择》吧。逗号把我做不到的做到了。我给你们解，没事，等我下播的，等会儿还有一个小时咱们去。你们着啥急？我人在这儿呢，你去就要干啥？搁这先待着吧，等会儿跟我一起去也行。唱一个女人的选择。问一下主播，为什么不让我抽气球？因为气球不好看，特别的丑，然后我不喜欢那个东西，特别的嘚儿。唱一首女人的选择。哦，大房哥在抽。哦，房哥在抽。嗯，气球很好看，分谁在抽。气球这个东西还是很好看的，不然大家为什么都在抽？哎呀，太难了，谢谢阿提呀。人在江湖飘啊，怎能不哀悼？唱一首《女人的选择》，找个以前的，等我唱完这首歌的啊。差点犯罪，我用酒杯防卫，干掉这一杯，我和你今生无交集，摆出你的坚决，我说什么都狼狈，放掉这一切，我是落叶。你的眼怎会看见我心碎，这女人陪我度过多少夜，也许我曾经被寂寞拖累，你怎么自我为死罪，谁会在乎我心碎，难道你没有一丝感觉，女人的选择我没有绝对，难道要我向你下跪。谢多浩，你的冷静太冷，我的掏心太痛，放掉这一夜，我和你今生一动无心，2201夜，我只求一个了解，你绝不承认你已爱谁。你的眼怎会看见我心碎，这女人陪我度过多少夜，也许我曾经被情迷拖累，你怎么自我为死罪，世界谁会在乎我心碎，难道你没有一丝感觉，
我向你下跪。你的眼，谁会看见我心碎？你这女人，陪我度过多少夜？也许我曾经背弃你破鬼，你怎么自我为此罪？这世界谁会在乎我心碎？难道你没有一丝感觉？女人的选择完美又绝对，难道要我向你下跪？女人的选择无情又无悔，我应该拿什么挽回？谢谢王哥，谢谢我简单哥，谢谢。快轮到你也抽完，逗你玩呢，你想抽你就抽吧。冰雪 ，Hello， 嗯，拉大弹窗，哦，我得拉弹窗了，对对，你们说对，哎，哎呀，嘴太疼了，我靠，又干又疼，我都感觉要流口水了，感觉嘴已经木了。主要我都说我不抽了，哎，你是真磨叽，我去！那东北男的一般不这样，我怎么刚发现你有点磨叽呢？你纠结不愿意啊？你有我磨叽吗？我起码没像你这样的像老娘们。反正和你拉倒吧，咱俩一共没说过几次话，你跟谁学的？你别有点毛病就跟我学的，你跟我学大方一点呗。我要是你的话，我就把我榜秒了，你也跟我学一下呗。好的，你咋不学呢？你咋不学学秒榜呢？我要是你的话，我就秒榜；你要是我的话，我也希望你能跟我学。潘雨玲。凡哥我打不过，我不用你打凡哥，比凡哥少五万就行，开始你的表演，不用你秒，你比凡哥少五万就行，来吧，打什么打一家人。老大是女的，快乐也是女的吗？那也是国王，国王咋的了？国王就活该非得给人刷钱呢，谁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？你不说跟我学吗？谢谢梦圆，一年不扎你，你闹心。他是假牙，你能在国王，我不用你在国王上面，你跟国王拉近距离就行。快乐不用在国王上面，你想多了，你不用给自己找借口，拉近距离就行。凡哥你说你是假牙，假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是真满足啊，你就是抠你。辽宁第一抠，哎呀，李哥来了，这回死了，完了，嗯，这完了。嗯，谢谢啊。嗯，